女性她的尿失禁的比例的确是会高的蛮多的，生越多胎，那尿失禁的风险就会更高。我们在网络上面很常会听到凯格尔运动，但是有些人会说他做了没什么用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其实真正凯格尔运动应该是你要如何有效去收缩你的骨盆底肌，但是很多人因为他搜寻到的资讯可能就不一定这么的有效，所以他做出来的就会是一个比较偏向基本的核心的运动。